Spark 飞行器需配合 DJI Ghost App 使用。您可以通过它控制 Spark 飞行、拍摄以及设置飞行参数，还可以直接编辑、分享所拍摄的照片与视频。本视频为您介绍 DJI Ghost App 主界面。首先，在移动设备 WiFi 设置界面确认已连接至 Spark 飞行器或遥控器 WiFi。iOS 设备若提示无互联网连接，属正常现象。点击 DJI Go 4应用图标即可进入主界面。主界面下方四个菜单栏分别是设备、编辑器、天空之城和我。设备页面左上角将显示您的飞行器型号，点击右上角图标即可进入多种 Spark 相关功能。扫描二维码用于激活或连接设备。学院内可以进行模拟或查看教学视频与图文。飞行记录可查看您的 DJI 账号所有飞行器的记录。找飞机功能用于协助您在飞行器丢失后找回。编辑器页面可以直接编辑您拍摄的照片与视频，并分享至社交媒体。天空之城页面可查看全球航拍飞友们分享的精彩瞬间。我页面可以进行 APP 设置。DJI 商城可以一键跳转至官方商城购买官方配件。飞行记录可查看您的 DJI 账号所有飞行器的记录。点击技术支持即可进入技术支持页面。技术支持可以选择在线技术支持和自助维修等服务。感谢您的观看。